看不见。谁？哇，为什么北京都那你胸会动，但肩不动。开始拍这个智商。F1 赛车，可这边强硬有一个缺点，如果它盖住的话，会比较盖住，然后其实可以在那边吃累。欢迎所有现场及线上观众来到 LCP 2025赛季决赛第2周第一天赛程。我是主播杰克，我是皮亚。那下半场比赛呢，来到了挑战者组别。今天的下半场比赛 ，CFO PSG 会是一个 LCP 的世代交替之战。Dogo 把一瓶水喝掉，我感觉Dogo要考虑回家吗？很怕，不敢出去，这怎么办？很难受呢。哇，又被 poke 到。没有想过他会玩得急，但不管怎样都知道他是Betty会上场，因为好像没有看过 PSG 会上别。要抠细节的话，就是我以为他丢完 WEQ 我走进去，我应该随便赢，但有点痛，所以就通常死一次就玩不了了。第一把就要把剑拿出来啊，而且很少见，因为这个版本其实茂凯打野的登场次数已经相比于前几年少很多很多了。对，但是从 MSI 以及 EWC 都有看到队伍是面对到阿切的时候就是利用，主要是跟 PSG 交手过很多次嘛，那这次是有 Maple 的回归，那就其实纸面上看这5位选手是非常非常顶尖的，所以其实就花超级多时间。就上礼拜我放假的时候都在研究他们的东西，所以这礼拜打他们的时候，就是觉得他们的 BP 都很固定，其实很好猜，所以其实我们有故意调一些角色，让他们觉得他们 BP 选得很好，但是其实我们的角色就是完全克制他们这样。胡迪这时候也在后面开了一个鬼步，Driver 大绝急行举到阿志，这里也把阿志给击杀掉，伤害差了一点点。因为他们换了一个中路 Maple 嘛 ，Maple 的强项就是在于带领团队的那种感觉吧。然后我感觉他们是一种处于还在磨合的阶段，就是静观其变吧，所以就看到时候的结果。就放了就走，就抓边线的 Maple， 这里绑到人，冰河利器再敲起来，应该算是本来就想好的吧，因为也是常规赛，所以测试一下这个阵容就是的稳定性吧，在比赛中的稳定性，就是刚好亚尼可能边线的时候会小约一点阿切尔吧，所以就拿出来尝试看看。有俊家的鬼灵之握，在交战，最后交战还是被绑到，激进大绝直接举到 Maple 被抓，交了空杀防御，但没推到任何名成员。后 Q 就可能针对，因为知道他们这一季换了 Maple 回来嘛，所以就为了他去多做一些ban pick 上的一些针对跟准备。可能暂时还感受不到差别啊，因为可能换了个中路，所以他们也需要时间去磨合这样子，就可能等之后他们磨合好，所以才感觉到他们的差异吧。有人把牙宁给秒掉吗？牙宁倒地了，而另外一边 Driver 最后杀了进去，就算少了一个牙宁 ，CFO 还是要把所有 PSG 人都给收掉。但是被主要我觉得打 GM 的时候，我们下路有被惩罚嘛，因为主要对面也打得很激进，所以其实回来的时候，就是休假回来，其实是有抓大家去开会，然后也有跟下路双人组去开会。那后续我觉得效果是非常好的，因为其实我们回来第一天开完这个会后，我们后续就变成以前的 CFO 这样，就是大家很乐观，然后很多想法，然后反而开完这个会，我们其实对 BP 更敏感，然后就是开完会后，我们就是整个对下路的 BP 理解啊，或者是下路的打法，就更有进一步的那个想法了。尼可，凯文有在练呢。因为最主要是确实在 MSI 的时候，就是在其他队伍玩出的尼可的时候，在游戏里面有蛮大影响力，这个是我有点低估到的，所以变成是回来之后可能就想说，如果其他人都可以玩到这么大的影响力的话，那我觉得我应该也是可以，所以在回来之后有去多加。往尼可这个英雄去做练习，因为其实他这个英雄也是在团战里面是算是一个开团的英雄，所以对我来说，其实应该我也会蛮喜欢的。那下路看起来还是 CFO 这里有优势。
沃迪刚刚应该掉蛮多状态的，吃到尼可不少的 poke， 这里 W 就算有缓到，还是留不住人，甚至连血都换不到。以第一把来说，他的尼可算是发挥的挺好的，然后就让我们的游戏也玩的比较开心一点嘛，就是因为他是玩自己人生中第一次首次尼可，所以大家都比较开放一点嘛。蛮高的，一直有被抓，确实是绕了一圈。有没有开车想走？但被对方螺旋赤花加闪现呐。卡位尼可其实我们一直都有在念啦，就是尤其是石油杯回来的时候，因为石油杯我们只是有他看到 MSI 嘛，我们有输给尼可，有输给波比，那我们其实自己也很清楚，我们不能没有这些角色，所以会影响到 BP 是蛮难做的，要么我们就吃 ban， 然后别人开了我们也没办法抢，所以其实这东西念久了，后来卡宾自己也知道这个重要性嘛，因为主要是有输掉比赛，或者是比赛的时候我们表现很差，这种状况选手比较会去有一种不同的想法，因为其实你通常一直跟他们说要干嘛干嘛，其实之前有提过嘛，不是每个选手都愿意听得下去，反而我宁可让选手去受伤过，就是输掉比赛，或者是比赛打得没有很漂亮，让他们来知道，有些问题我们需要去改善，他们就会发自内心去很努力的往这个东西去做。要再硬推这座防御塔吗？再硬咬吗？直接扛塔的。Dogo 来了，康塔在扛塔扛2下，Dogo 是有杀手本能的，直接跟上。那波感觉就是走过去，如果他们要往前走的话，他们就一定会死2个人。但我没有想过卡萨会扛到塔，就是不管怎样，他们应该都会死人的，因为不扛塔的话就只是杀一个巨魔，然后雷兹会开大走，但是因为有意外发生嘛，所以就2个都吃掉了。屋里其实有放了一个小兵，有确认到，有发现一个小兵在动了。另外一边凯运闪现做开战，露露被留住，特朗德也被晕住。其实基本上在一个比赛的游戏里面进行的时候，对手很难会发现小地图上的红点，因为变成小兵或是变成其他东西的话，会在小地图上只会看到一个红点，所以除非是非常的高度去集中或去提前想到，不然的话是有点难防备的。阿志跟瑞瑟单挑，鳄鱼这波感觉作战能力更优秀，瑞瑟再滑上去，上路对位的单杀，而且瑞瑟还没有停下来，这波进到草丛当中做拉扯，瑞瑟还有作战能力，休息哥让对方的上中2个人回去休息。我觉得我们队伍前期的节奏就是都做得蛮好的吧，就我们前期都可能打不过的将我们不会硬接，然后就上路吧，就。我觉得斗士英雄都玩得还不错吧，就是他们的操作，我觉得都有在水准之上，就可能会有一些小送头，但我觉得那些都还好。根本没有操作的机会，前排2名成员都倒地，复权的时刻还没有到来，因为现在是属于 CFO 的王朝。我自己觉得这一次对上 PSG 这个系列赛。应该我觉得我们的状态看起来就比较好一些，然后在游戏里面处理的细节也可能比他们好一些，所以变成是游戏可以顺利的2比0拿下。这个系列赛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发挥的不错吧，然后给我们团队大概8.59分吧，然后因为是玩一些比较新奇的英雄啊，感觉就给我们的辅助打个10分，因为他自己人生首次玩，就还不错，能够再跟他们做到更多的抗衡的。其实是刚好那个镜头转过来才就那1秒，然后想到做这个动作好了，当下还没想，反正就可能当下都不会去想要比什么动作，只是刚好镜头对过来，然后刚好想到这个动作就比了。而 CFO 会在下礼拜对上 TSW 来决定谁可能是这个组别的龙头。我觉得 TSW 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很强的队伍，因为其实我们从12月开始训练的时候就蛮常跟他们训练嘛，那我们也知道当时他们应该是我们最强的对手，没有之一，就是他们就是我们最强对手。当时我也有跟几个主播赛评分享，因为当时我记得当时大家都把 TSW 放得蛮低的，那我们自己是有跟他们练过，所以我们知道他们的实力是在的。那因为他们也跟我们蛮像，就是很多年轻选手，所以他们敢打敢拼。我觉得这是他们的优势，那就看他们能不能维持啊。因为我觉得他们主要是在季后赛的 BO5的时候，通常会遇到困难，但是他们在 BO3的时候，
的确是一个很可怕的对手。